现在是10月中旬，这里是安省中部的一个城市，叫 Kitchener，旁边的一个专业苗圃。你看，挂着旗子写卖卖卖。大概2、3个星期前过来拍过一期视频，这里头这个温室里头的植物都是20% off，就是8折，5折到8折。现在价格又有变化，虽然最多还是5折，但是呢，很多打得比较狠了。像这个装饰草已经是6折，但是它原价也忒贵，太贵了。原价43.99块，怎么2加仑的盆子，现在状态也是一天比天冷了哈。像这种，对了，再提醒一下，这是日本林草或者叫香根草，Japanese forest grass，越是金黄，夏天是金黄的，它冬天表现越不佳，容易首先长得不够旺盛，那么冬天以后它的然后矮小，冬天以后容易枯萎，就是枯了以后也倒了。据我的观察是纯绿色的，夏天可能没什么不太起眼啊，到冬天表现极佳。上一次来2、3周前来都是8折，现在6折，40% off。说一下这个温室哈，很舒适，很舒适啊！这里头温度挺高的，多少？有表，大概21摄氏度，非常温暖，适合很多植物在这继续生长。虽然这里头已经很多，它已经感觉到秋天的凉意了哈。旁边是，这是纱网，上面是半透明的，那么纱网夜间会有冷风进来。我想说的是，如果想家里做温室种植物哈，不要用透明的，建议，大部分植物吧，这种需要放在温室里生长的植物，不用透明的，而是用半透明的材料。再来看看这个，也是日本林草，这个就是盆子小，虽然盆子小哈，1加仑的盆子，但是它棵大呀，比刚才那个看大多了，而且这个原价是25块钱，放在这上面是半价，哎，这个价钱不错。这个不错，你看，比那个强多了，比放在门口那个强多了。还有铁线莲也是半价，其实状态不错哈，但是呢，原价太高了。这边基本上都是6折了，都写的是说这个 table 这个桌子上的外的植物都是6折，那边也是。我今天之所以从这儿特别的绕道路过，就是因为还是奔着它。上次忍着没买，这次他又降价，馋我啊！什么呀？紫薇，原价33，现价多少？10几块钱，不到20块钱。紫薇的花期很晚，我发现在多伦多地区，不知道是不是太凉了。你看看，这些都是花苞，还没打开呢，天就冷了。我们家倒是都打开了，也是刚刚开完，刚刚过去。紫薇在安省来说，因为它是属于稀有植物哈，在美国南方非常流行，甚至于当做野草，有些地区啊要控制它，不允许随便乱种。但是在多伦多或者是安大略省，加拿大就是属于稀有植物，它算是在北方哈，因为它耐寒不够，算是开花灌木。那么它的装饰性，除了它的稀有以外，另外就是开花，花期相对较晚。我不知道这么说了半天是想说服你呢，还是想说服我？挺喜欢的。再来看别的，这是草本植物，它的卖点是什么？它先看名字，它叫 Blue Star，它的卖点实际上是它的这种春天、夏天、夏初、春夏之交开的小兰花。但是我觉得它在花园的装饰性更强的是现在变成金黄色。它变成金黄色不是1周左右，而是大概有2、3周的观赏时间。这个也是容易长成一大片，有点点串根哈，一大片，需要充足的空间。这些价钱都是6折哈，哎呦，这么漂亮，这什么啊？有点像不像枫树三角枫？你看叶子也很像吧？它是开花灌木，木槿。这个也是属于开花花期较晚的
植物大概8月份才开始进入花期，虽然一朵花花期比较短哈，但它开花不断。我更正一下，它不是我们通常见到的木槿啊，这是属于扶桑，耐寒的扶桑，Hardy Hibiscus，既能赏花，又能赏秋叶，还能什么呀？你看看，这是它落叶以后的样子啊，冬天的枝干粉红色，如果种成一大片，你想想啊，就是冬天里的一把火。看看价钱，35块钱。6折以后多少钱？算算。好啦，打折的小花就收这么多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